有兵哥啊，兵哥说他一样买。哎，梦想。看他的油管。我知道很多他最多去的，然后真正是要，怎么讲？改善。对啊。是吗？你这样，有古拉几元套手工豆。还有一个是弄那个梨子啊。北区的先走，我们还没有。还没有。慢走。都灰尘。好久不见，帽子很好看，日本买的，难怪不一样，而且还最后一顶的，对啊，可能。
真的很好看，外面都看不到。对吧？应该台湾应该没有吧？然后你那镜片是，那镜片另外买。我知道啊，这个颜色还蛮好看的，好像晚上会很黑吗？对，微微我晚上比较少骑车，没有印象，晚上还没用过。我的型号还是什么的？你好像打这个什么七塔就找得到。一个多少？台湾好像有人在拿，可我是知道，但是是不便宜。哎，等一下，你这是阿拉还是秀？哦，是秀秀，跟我不一样。很爽哦，去日本那么多天， 3个月。哦，咖喱贵啊，爽死了。我没有带我的东西啊。这么多挡车，
水。你凉炒的快点。然后后面是红万膜。多拿一组啊！香蕉，5个人啊。看会出这无啊？真的有啊！如果你要再购不买的话，就是要问那个。
顶点是这个吗？我要来飞空拍机。是哦，那我就可以玩。同类，应该可以飞吧？